大家好，今天我来教大家如何用伴奏提取大师无轨道提取音频和混音。首先打开伴奏提取大师，选择文件库，在文件库中选择你喜欢的音乐，来听听这首，就这首了。我们来点击熟悉的3个点，然后选择无轨道音频分离。在这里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提取不同的轨道。我选择的是无轨道全部都提取。我们来试试效果。原声效果，人声效果，鼓声效果，贝斯声效果，钢琴声效果。我提取的是5个轨道，当我点击右下的蓝色按钮，混音也会是5个轨道。我们看到有5根薯条，下面的灵动岛可以控制播放进度。我们开始试试混音效果吧。人声加鼓声，人声加钢琴，钢琴加贝斯加人声，钢琴加贝斯加人声加其他伴奏，人声音量调低。根据你们的喜好来创作出不一样的歌曲吧。点击合成后，可以选择不同的音频格式导出，或者选择手机铃声。